可可可，上班第一天，借调推荐一部爆笑神剧。可可可，怎么突然有点羞羞的？那就是《大叔之爱》。第一眼看上去，你或许会觉得有点辣眼睛，但是相信我，仔细看下去，你一定觉得意犹未尽，因为每个演员都真的是在敬业，而且一本正经的搞笑啊。下面介绍我们这次出场的艺人，请看下图，并记住左。年下人气后辈木林太中，一脸我是谁我在哪的直男春田创意又年上霸道总裁实则少女心满满的上司黑泽武藏，从三人的表情你也应该能看出来，这部剧讲的是一个垃圾直男被两位优秀的男士喜欢并告白后内心动摇并欲拒还迎的故事。但你可不要以为这部剧只会搞笑，那里还蕴含着非常实用的知识，撩男上略一些技巧让差小妹都甘拜下风。神剧在手，男神我有，话不多少，请看看这非常 professional 的男男之吻，再配上那句经典到不行的年未满18岁的小朋友看到这里请快速拉过，一脸震惊的同时啧啧啧，你的眼神出卖了你自己，往哪儿看呢，羞涩。另外一位经验老道的选手当然也不甘示弱，先是电脑内存放海量高清大片可可，让男主十分感动，手机屏保当然也要是小宝贝的照片啦，幸福脸还有必不可少的恋爱必杀技，玫瑰花在恋爱圣地告白呀。不过上司是有家室的人，这样子出轨是不对的，对于此我们要坚决鄙视。不过春甜甜手足无措的样子也过分可爱了吧，两人的进攻势均力敌，为了俘获这位直男的心使出了浑身解数，比做饭没在怕的下属满汉全席部长爱心便当，还可以用食材做出肖像，四肢不勤的我流下了悲伤的泪水。现在男生都这么难追了吗？还拿什么跟别人比比亲密度？没在怕的，虽然你能与他同吃同住，近水楼台先得月，贴心盖被人妻夹在中，哎，我看了都心动。骚年，你这个睡觉的姿势很危险啊。但另外一位可是日日相处长达10年的强敌，更何况还是贴心爱护，即使业绩倒数第一也温柔安慰的上司啊，虽然爱护到厕所去了，年薪百万猜的仍然和下属一起挤公交车，并在春甜甜被污蔑公交性骚扰时大胆出售50岁家庭美满，但为了真爱愿意承担责任向妻子道歉，一切归零重新开始，这种勇气至少我觉得是让人很动容的，正如男厕里的拿出勇气踏出第一步。于是这两位势均力敌的对手不甘示弱，为了可爱的春甜甜而大打出手，其中阿木提出只有能说出对方的10个缺点，在发现对方的真面目后还深爱的才是对的人吧。莫名觉得有道理，如果说第一集还是满满的搞笑，那么第二集就让人有些心酸了。阿木面对求而不得的爱情，额头亲吻转身离开的画面会让你暂时忘记这是一部腐剧，反而去心疼这个懂事的少年吧。战后辈不动摇，没错，这的确是一部不折不扣的搞笑剧，但是爽快不拖泥带水的台词，可爱的或贤惠的或深情的或有点憨憨的人设，以及让人爆笑的剧情，还有卖房子过程中穿插的小小跟爱有关的感动，才是这部剧最大的魅力啊。作为男男向的剧，居然让我这个侄女也有了感触，特别是那句毕竟这个世界上从来没有什么不能注定的恋爱，拿出勇气先迈出第一步吧，因为有时候一次恋爱就是从小小的细节开始呀。也祝各位在春天找到自己的真爱，点击阅读原文有